这是一起恶性连环性侵案，凶手1月之内接连强奸了4名单身女性，而变态的是他居然用的是枪管。女孩深夜逛完酒吧后回家，竟发现家里的灯全部都不亮了，于是她点燃蜡烛照明，然后就心大的去浴室洗澡了。殊不知危险正在朝她逼近。当女孩洗完澡刚走出浴室时，突然响起了一个男人的声音 ：“Drop the towel。”接着她看到了黑洞洞的枪口，然后就被变态侵犯了。1个小时后，室友报了案。通过现场调查发现，歹徒是提前进入屋内拧掉了灯泡，在黑暗中从浴室开始先对女孩进行殴打，然后用晾衣架绑住她双手，在床上实施的侵犯，并且这次更加血腥变态，与以往4起作案手法几乎一致，可以断定就是晾衣架强奸犯所为。至于为什么没有邻居听到喊叫，很可能是他用丝袜堵住了受害者的嘴。Okay, but what about Prince? Made these lamps. He's touched every single one of them. 还别说，话音刚落，痕迹科就有了发现，在旁边门框上有一枚清晰的男性指纹。只是令人疑惑的是，为什么会在这么偏的边缘位置？ Intruders sometimes do recon. He could have been casing this place for weeks. Or he just could have tried to close the door without touching the handle. 这些都是合理的推测。当务之急是赶紧识别这枚指纹是谁。而在此期间，本森等人则去看望了受害者。女孩几乎流掉了身体一半的血液，心情很是糟糕。据她交代，凶手是个年轻白人，他用粗暴的语气命令自己，并用晾衣架绑住了她的手腕，然后用枪管侵犯了她。Can you describe the gun? All I know was he had thick gloves on, tan, like work gloves. He watched me bleed from down there. Watched it soak my sheets. The bed seemed fascinated by it. 女孩并没有看清凶手的脸，提供的线索十分有限，警方只好把希望寄托于指纹。很快，那枚指纹的主人就被逮捕了。他曾经因为在会所摸女孩屁股被拘留过，是一个有前科的人，所以警方坚定认为他就是凶手。但是广坤坚决不承认，他声称那天整晚都在家，可是又没有人证。警察逼问为什么他的指纹会出现在那里，甚至为他编造了各种可能，帮助他回忆起作案经过。但广坤只是一个劲摇头，他没见过受害者，也根本没去过他的家，他也想不明白为什么那里有自己的指纹。整个经验丰富的老刑警也没招了，并且广坤的运气实在是太差了。恰巧刚上任的检察院主管是个急切立功的暴躁女，尽管警方表示没有证据证明广坤与其他4起案件有关联，而且虽然他也有一把手枪，但上面并没有血迹，但暴躁女仍是固执的，仅凭那枚指纹就立马命令提起诉讼，即使只针对这一起案子。然后就到了庭审阶段，广坤被指控犯了1级严重性虐待罪和掠夺性性侵犯以及1级攻击罪，当然他都做了否认。法官依据宪法判决可以保释，只要交500保释金就可以了。哪知广坤一听要这么多钱，当场就不干了，宁肯坐牢也不拿钱，然后他就被关进了监狱。这虽然对于暴躁女来说属于是结案了，但对于警方来说压力却更大，因为给广坤定罪明显很牵强，并且还有另外4起连环案需要尽快侦破。而就在这时，又有人报警了。Another woman in the Lower East Side was just sexually assaulted by a man with a gun. He bound her wrist with a coat hanger. 他又出现了，而记者也开始大肆报道，指责警方明明已经宣布抓住了嫌疑人，但晾衣架强奸犯却又出现了。本森分析，正是因为他们错误逮捕了广坤，所以惹恼了真正的嫌犯。他怪警方把功劳送给了别人，而暴躁女却倔强地认为这只是个模仿犯，绝不承认是自己冤枉了广坤。本森对他的固执很是厌烦，忍不住出言嘲讽。The guy we charged was pressured by an incompetent public defender to plead guilty. 但暴躁女却以那枚无法证明来历的指纹为证，坚持认为广坤就是嫌犯，甚至声称本森的言论全都是推测，没有确切的证据，他绝不会更改自己的判断。为了不冤枉一个好人，也不放过一个坏人，本森感觉压力山大。不过好在这次的受害者莎拉却是很聪明，她面对凶手时曾尽量与他瞎扯，拖延时间。一开始对方并没有答话。Then he pulled out this gun, held it up to my eyes, showed me the blood caked on it. It was more scary the way he looked at it. 而且凶手还犯了一个致命错误，他向莎拉炫耀了自己的皮质枪套，莎拉则看清了上面的文字 M.A.R. 可当问及凶手的名字时，凶手竟用枪柄狠狠打了莎拉。不过好在这时邻居突然来敲门，本来邻居就对莎拉心存非分之想，无事总来献殷勤，没想到这次竟然帮了大忙。 Guy with the gun ran, and whoever this guy was, he left his holster behind. When he turned around to see where the knock was coming from, I kicked it with my foot under the stove. He saw me, but it was too late. Luis was knocking again, louder, and he ran. 迄今为止，案件终于有了巨大进展，黑妹立马就去寻找枪套。You saved yourself, and probably a lot of other women too.
很快，枪套的初步鉴定结果出来了，那支枪属于海军陆战队特别部门，凶手很可能是名退役军人或者是预备役。但在真相大白之前，警方首先要做的就是重新审查广坤，他很有可能是被冤枉的。然而，广坤尽管经过了劳动改造，可他还是想不明白为什么自己的指纹会出现在案发现场。急的警察和检察官不断替他回忆，问他以前是不是去送过快递，在那搬运过旧家具等大件物品。结果诚实的广坤都做了否定。他是1年前去环卫局上班的，按照规定试用期间是不准进入居民家中的。So you're relatively new at sanitation. Yeah, that's right. What'd you do before? 这句提问倒是提醒了广坤，在此之前他还在装修建材店打过工。With glass doors? 这还真干过。这下众人终有了调查方向。随后，警方来到了当地最大的家居建材厂，四下寻找案发公寓装的那款推拉门。结果老板一查，还真是从他店里买的。接下来就是重点了。You remember this guy? Everybody does. Why's that? One of the worst employees I've ever had. Only lasted about a month. 并且广坤就是负责装车的。随后，警察拿回了广坤在那时的工资单。His old manager's willing to go on the record to state that he handled the doors from the truck to the racks where they were sold. 这样就可以证明广坤是无罪的。而且还有一个好消息，枪套上检测出了 DNA， 追溯到了一个叫刘能的人。之所以数据库里有他的信息，是因为他曾是海军陆战队队员，并且退役的原因就是因为性侵了一名女兵。可是检察官却表示，如果提起诉讼的话，刘能可能狡辩他早就把枪套卖掉了，只凭这个证据还不足以给他定罪。不料本森还有一手。那就是最后一名受害者看清了凶手的脸。很快，莎拉就从众多罪犯中指认出了刘能。That's him. 这下有充分理由逮捕刘能了。随后，警察全员出动，全副武装准备抓捕刘能。哪知还没走到他家楼下，就突然遭到了刘能的猛烈射击，吓得警察们急忙四处躲避。其中一人还不幸中弹。随后，本森让同事们掩护自己，他则趁机跳上汽车，冲到了楼下，接着把那名受伤的警察转移到了自己车上，然后迅速脱离战场，幸运的将人救了出来。而飞虎队通过红外成像显示，房间内有一男一女，男人是刘能，女孩可能是他女朋友。因此，为了保证女孩安全，本森决定先对刘能劝降，让他释放自己的女朋友出来。不成想刘能直接拒绝了，并且要和女朋友共赴生死。眼看劝降没用，飞虎队当即决定冲进去。他们先暴力砸开房门，然后迅速朝里扔了2枚烟雾弹，在刘能反应过来之前冲了进去。刘能虽然还想负隅顽抗，但很不幸的被一枪命中，彻底去了异世界。女朋友终于成功获救了。通过交谈，女朋友才得知，原来刘能是因为性侵女兵才退役的。So you had no idea? I suspected something was up. We started fighting a lot. I just thought he was cheating on me. What made you think that? I found women's underwear, lingerie and stuff he had hidden in a locked toolbox. One night when he was asleep, I took the key, opened it up. 而警察也在这些内裤上发现了其他6名受害者的 DNA， 所以可以肯定刘能就是6起强奸案的袭击者。这些证据足够推翻原先的判决。果不其然，最终暴躁女不得不接受警方的调查结果，无罪释放了广坤。You ready to go home? Yeah.